小夭。你一定活着回来。我不会杀你。亲我一下会比死更可怕。可我还是害怕会进入到我的梦里，这只怕比死更可怕。我要离开一段日子，干脆我们就此别过。就凭你还想救我，你配吗？看到你就想跟你下来。别当王姬了，跟着我四处流浪去吧。好呀，只要你放弃一切，我就跟你走。那你觉得，如果我不嫁给赤水峰的，应该嫁给谁呢？